再看到新北市土城发生了砍人案件，有一名谢姓男子跟朋友借了5万块钱，但是拖了2年都不还，所以呢，朋友跟他相约谈判讨债，没想到欠钱的比这个债主还要凶，落人埋伏，拿了西瓜刀来追砍，造成债主2个人手臂还有臀部都被砍伤。而警方在获报之后，也迅速将嫌犯给逮捕送办。白衣男在巷弄内拔腿狂奔，只见后方男子紧追在后，手上还拿着西瓜刀。下一秒，另一名男子也追了出来，不断挥舞手中东西，简直吓坏附近民众。听到有人大小声这样子，就看到一堆人要跑过去那边嘛，就说不要跑啊，就一个追一个这样追过去啊，吓死了。大家都赶快回家了。3名恶煞砍伤被害人臀部、手臂，随即跳车逃逸。警方到场发现，双方因债务纠纷引发街头喋血。确认犯嫌身份为谢贤、严贤及彭贤，将犯嫌全数带回侦办。事发在新北市土城区，原来陈姓男子借多年好友谢姓男子5万元，但对方迟迟没还。5号晚上到对方家中讨债，没想到欠钱的谢姓男子认为债主态度太差，疑似恼羞成怒，6人助阵，拿西瓜刀沿路追砍被害人，左右两边都中刀，简直要被害人坐立难安。债主下场宛如电影情节，这下债务纠纷演变成砍人案，朋友间的情谊也彻底破碎。记者张妹子、谢红如采访报道。酒后毁损还伤人，发生在14号凌晨，2名男子来到台中的逢甲商圈烧烤店喝酒，期间把酒杯给弄破，店家向他们来索赔，结果2个人心生不满，居然开始砸店，还用碎玻璃杯划伤了员工的手臂，伤人之后立刻跑走。不过警方呢，在路口就发现2个人想要搭建车离开，就把他们给带回警局，依照伤害毁损罪嫌来送办。卖档去，卖档去，好，我跟你说啊，来都给你。你有身份证吗？都给你。凌晨的逢甲商圈有2名男子在路边被警方拦下，他们酒气冲天，跟警方叫嚣：“你录影嘛，你录影嘛，我叫你要录影哦。”怎样？2个人拼命反抗，醉言醉语，被警方压制在地。我有钱录影。这2人他们跑到烧烤店喝酒，把人家的酒杯弄破，店家要他们赔偿，他们不愿意，就开始毁损店内的桌椅和用品，还用碎玻璃杯划伤1名店员的手臂。犯案后随即跑离现场。正欲坐上计程车离开，那警方立即的制止。嫌犯砸店伤人，徒步跑了550公尺，路边想拦计程车绕跑，在上车前一刻被警方逮捕，依伤害罪及毁损罪移送侦办。记者连嘉庆、王诗涵台中采访报道。好，大家赶快留意一下，你是不是还没有领呢？你是这66万人吗？提醒赶快看过来，如果你还没有申请，赶快9月30号截止了。这是劳动部针对了受雇员工发放1万块钱的生活补贴。那么到今天为止，全时的劳工超过27万人领到补贴，打工族有35万多人入账。但是现在劳动部说，申请期限到9月30号，申请的民众呢，你要准备薪资条、转账记录，在5、6、7月。3个月都要受雇同一雇主，请大家把握时间来上网申请，否则过时的话就不予发放了。好，在这个有66万人还没申请，有1万元的生活补贴，大家赶快来看看你是不是符合资格。再来看到防疫降级开放内用，但是真的不安心，民众投诉他来到南投清境农场青青草原的美食区用餐，您看到在这边有一间面摊的老板没有戴口罩，大声讲话，甚至一边咳嗽，让他们吃的一半落荒而逃。我们记者实际找到面摊老板娘，她解释说，当时她的先生是在讲电话，但是把口罩拿下来，真的蛮抱歉的，但是并没有咳嗽。清境农场也现场来稽查，假使再犯就要解约。面摊老板双手叉腰，大声说话。他的太太同样也没戴口罩，2个人就站在用餐区客人背后，担心口沫乱喷。民众吃到一半，干脆不吃了，当场离开。我也不晓得呢，我是在里面，我戴口罩是红色的口罩。然后我先生可能讲完电话刚刚才转过来跟我讲话。但尴尬的是，照片明明拍到老板娘没戴口罩，但她矢口否认，还说当时丈夫讲电话才将口罩拉下。投诉民众说，他们不止大声讲电话，还不断咳嗽。有咳嗽，但是乱讲的，根本没有，他只是讲电话，没有挂上去而已。被投诉的地点就在南投清境农场青青草原美食商圈户外的用餐区，虽然开放用餐，但店家没戴口罩，大声说话，口沫横飞，根本是防疫破口。起的话，我们还是先用劝导，屡劝不听，那我们会依照解约的方式来告诫。
疫情随时可能再爆发，游客出游战战兢兢，在外用餐隔板、酒精通通备齐，但店家一个没注意，就可能成为防疫漏洞。这回劝导，若再有下次，将面临解约窘境。记者曾伟翔、陈广瑞、彭欣南投报道。万安4号演习下午1点半到2点举行，因为考量防疫，所以这一次呢，只会发放防空警报跟空中威胁告警系统的手机简讯，并不会实施人车管制或是要求避难撤离。好，提供给大家不要紧张，维持正常的作息即可。这一回人车不管制，免疏散。再来看到，真的是让人觉得好暖心哦。台中雾峰有2名员警在大马路上看到身材娇小老婆婆独自推着这个手推车，非常的吃力，看起来蛮危险的。于是他们赶快上前，把物品一块推到资源回收厂。眼前一辆手推车缓缓前进，上头堆满纸箱和物品。仔细看，原来后方是一名老婆婆。你要去倒？这当恁还送的。老妇人身材矮小，却得吃力地推着手推车，不止占据道路，也影响行车安全。2名员警看了，立刻上前帮忙。因为一直往路中间偏呢。原来吉丰派出所2名员警日前行经雾峰民生路上，看到一名老婆婆推着手推车要前往资源回收厂，2个人立刻协助对方推了420公尺才到达目的地。而这温馨画面也被网友捕捉 po 上网，写着暖心的波利士大人在这大太阳天协助回收婆婆推回收物品，辛苦了。其他人看了也留言感恩的心，感谢有你们。为了避免婆婆发生危险，并且已经严重影响后方车流，我们立即疏导后方来车。再看一次这暖心背影，也难怪民众看了都竖起大拇指说远景真的赞。记者黄祥富、王百英台中采访报道。